说了那口不要压不要压，小路明显就不对。那已经出现了，那怎么办？那咱们气场本来就弱，你还一直在旁边制造负能量，能赢下才怪呢。啊，那你现在是怪我吗？家里说的啥都没有了，你现在就是怪我。当初我还不是被你拖下水的。我，梁一俊，你是不是想跟我离婚？你敢不敢跟我离婚？离就离，我告诉你，这日子没法过了。梁一俊，再说一遍。离吧，无牵无挂，一了百了。好。阿珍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，飞机从头顶飞过，流星也划过那夜空。虽然说，人生并没有什么意义，但是爱情。是让生活。美女，现在几点啊？你自己有手表，干嘛问我呀？美女，南海路怎么走？路那么复杂，我怎么跟你说呢？不如你上车，我请你吃饭啊。好啊，好什么好，不认识路，有志玲姐姐呢，给你指路。走啊！还看什么看？走。好了，老婆，你就别生气了。是我的错，是我不好，咱们就不吵了啊。哎，老婆，不生气了啊。咱们现在当务之急应该想想，接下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现在我们卡里1分钱都没有了，连回家的路费都成了问题。要不，再找你妈借的？跟我妈借？开玩笑吗？我现在一打电话给她，就知道我们在澳门了。要不你打好不好？那边在干嘛？王总，哎，大陆喂，老李呀，我现在在深圳，那个供应商说，现在没有现货了，现在需要跟厂家直接订货，但那个定金呢是要10万块钱，这不是没办法吗？我现在卡里面没那么多钱呢，你找我10万块就够了。好的了，好，我现在把卡发你啊，好的，厉害！这位大哥，您刚刚说您在深圳呢，那看这来电显示不就穿帮了吗？看见没有？中国移动。那就是说，我们也可以打电话怎么了？借钱了。快点！